台湾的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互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讲食酒有人讲的五江山，实在讲过去曾讲昔时新闻内底有那一句话，讲若要断酒法，生眼看罪人。你看迄吼食酒的人，什么款的样相？你若保持清醒，甲看，你就知影讲食酒真正真唔通。毋过你讲国情啊，当要去倒位找遮济食烧酒的人，我看免烦恼。闽谣的歌王老福州，伊家己捌作词作曲，写一条歌，这条歌叫做《啉酒人》，就是咧讲食酒的人的样相。国情今日将歌词捡出来，甲所有观众朋友咱来体会，讲咱的闽谣歌王小刘老福州看外交写歌，将这个食酒人的样相写甲一目了然。见面歌词讲，食酒的人无啉烧酒皮皮喘，拄着烧酒是啉袂煞，无啉人戆戆。酒啉人空空，讲话说大志，又搁直直铁。目睭说起花，行路像咧飞。妇仔看做是菜瓜，行路骹软软，厝内袂晓转。倒咧半路困，寒甲死准。你甲听，真正歌词内底所讲食酒的人迄种的形象，倒伫咧半路困，寒甲死准。也是讲妇仔看做像菜瓜，目睭煞起花，袂输敢若电脑的镜头，一幕一幕安尼播出来互咱看，拢毋免讲真正去看倒一个人食酒啦，敢若听歌词，咱就体会会到啊。毋若讲有个人酒癖歹，倒伫咧半路困；有个人讲话安尼大志搁兴天，讲袂煞。啊，搁有哦，歌词后壁啊，搁有讲有咧倒咧大厅头，有个酒醉哪着高，有个酒醉目微微，看着朋友喙开开。酒醉讲话说老风，老爸看做是阿公。有个酒醉过土沙，驶迄个牛车来甲拖。有个艰苦一直吐，朋友规阵来照顾。酒醉噗噗，骹轻轻，喙烂水是插插丁。酒醉啰嗦到会使，一句话讲几落摆。烧酒是啉甲空，讲话目睭煞脱窗。好好，敖讲话。有够讲话的样相，啊！若迄个酒癖歹，倒落井困的，原来有迄个酒癖真歹，困甲毋知人的形象。老福州老师真正敖写，这歌词当然规条真长，国情讲袂完。毋过吼，伊收煞尾时伊也有讲朋友兄弟哪佚佗，最后添杯是不如无。真正食酒食过头真毋好，毋则会讲政府伫咧管制食酒，个人讲爱减食酒，确实也是有伊的情理。